大家好，现在展示的是伺服马达在自动模式下的运转情况。右边是本公司的平台，左边是对比的机台。商店开机。把速度调到最慢，调到最慢，看看伺服马达的转到最边边的边界。可以知道这个扇形区域大概的大小。然后再慢慢的把速度转快，然后再看看这个指针是否指向它在慢速时候的边界，看有没有跑那么远。这边已经是最快速的了。再调慢速。以上是本次的展示。